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9月28日，是伟大的思想家、教育家、儒家学派创始人孔子诞辰2571年纪念日。山东广播电视台电视卫星频道在山东曲阜现场直播2020公祭孔子大典。这次直播的主题是全球祭孔，礼化天下。其实每年到这个日子呀，在全球只要有华人的地方都要举行隆重的祭孔活动。为充分展示海内外祭孔盛况，更好地了解中国文化，我们以曲阜祭孔大典为主祭场地，连线全球祭孔联盟各活动机构，介绍全国各地的祭孔情况。首先呢，让我们看一看各路记者发回来的报道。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吉林广播电视台的主持人樊林，我正在白山黑水间的长春文庙为您做现场报道。长春文庙始建于同治11年，距今已经有140多年的历史了。待会儿啊，我将在这里为您做详细的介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河北广播电视台主持人卓玲，我在河北正定文庙，今天我要在这里为您介绍河北正定文庙2020祭孔盛况。我现在在甘肃武威文庙为大家进行现场报道。甘肃武威的文庙始建于明正统治4年，是西北地区最大、保存最完整的文庙，也是我国三大文庙之一，被称之为陇右学宫之冠。我是小姨姐姐，现在是在浙江省衢州市衢州孔庙。衢州孔庙又被称为孔氏南宗家庙，孔子的后裔子孙在衢州度过了800多个春秋。自2004年衢州恢复了祭孔大典以来啊，每年的9月28日，在这座孔氏南宗家庙都会举行隆重的祭祀典礼。我在云南建水文庙。建水文庙坐落于云南省红河哈尼族彝族自治州国家级历史文化名城建水。在我们的镜头中可以看到，建水文庙的祭孔大典中融入了许多少数民族元素。今天我将在这里为您介绍2020年建水文庙祭孔大典的盛况。国之大事，在祀与戎。每年的9月28号，海内外多个国家和地区的文庙以及儒学机构都相继举行缅怀先师的祭孔大典。2016年起，由中国孔子基金会倡导发起的全球祭孔活动，今年呢已经是第4个年头了，得到了越来越多海内外社会各界的响应。今天我们还收到了来自韩国孔子文化中心发来的2所韩国乡校的祭孔报道。韩国孔子文化中心孔子学堂是以写好字、读好书、做好人为理念的文化教育交流公益机构。乡校是韩国历代传承儒家思想、祭祀孔子的地方教育机构，在韩国有200多所乡校，致力于向社会传播中华文化儒家精神。为了更好地了解祭孔活动，感受儒家文化，我们在孔子故居，当年孔子教导他的儿子和弟子读书学礼的地方诗礼堂特设了讲堂，特别邀请到了中国实学研究会会长、尼山世界儒学中心理事、中央党校博士生导师王杰教授来到我们的祭孔大典，为我们普及祭孔礼仪规范，解读儒家文化精髓。王教授，孔子的思想和儒家文化为什么能够流传至今，为全球所敬仰呢？我们知道，以孔子为代表的儒家思想啊，在汉唐时期啊，传到了日本、朝鲜半岛、越南等国家和地区。明清时候呢，又东学西渐，通过传教士，传到了西方社会，在西方行袭了长达200年的中国热。儒家思想不仅对中国、对亚洲、对世界，乃至对我们整个人类啊，都产生了广泛而深刻的影响。据不完全统计，目前在世界各地，大约有孔庙2000多座，在咱们中国呢，大约有1000多座。从1984年孔子开始公祭孔子以来啊，那么随着中国传统文化的回归和复兴，人们对孔子、儒家思想、传统文化，从过去的批判、
质疑、否定，到今天有了更多的温情和敬意，啊，尊重和认同。近几十年来，每年的9月28号，全国各地的一些孔庙、儒学组织啊、孔子学堂，世界各地的一些孔庙，都会在这一天，以不同的方式来祭祀孔子。可以说，只要是有华人的地方，都会以各自不同的方式来祭祀孔子，以表达对道德始祖孔子的敬仰和敬仰之情。的确是这样，孔子的思想影响着我们的社会，当然了，也影响着我们每一个人。他塑造了中华民族的基本精神和价值观。今天我们为什么要祭孔，就是为了要继承和弘扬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构建和谐社会，凝聚民族精神。好，现在就要举行隆重的明故城开城仪式了，我们的主持人彭文新为您做现场报道。我现在是在曲阜口庙标志性景观万人宫墙前为您做现场报道。由曲阜市大学生及各行各业上百人组成的方阵正在这里表演合唱大爱仁德。每一年的这个日子，人们都在用自己的方式缅怀纪念这位中国古代先贤孔子。明故城的城门即将开启，2020孔子年祭孔大典开始了。教授，我们看到明故城的城门在隆重的音乐声中缓缓地打开了，祭祀队伍呢即将通过万仞宫墙进入孔庙，队伍将要经过金生御诊坊、灵星门、太和元气坊、至圣庙坊到达圣师门。那这些门坊呢，都是历代帝王和名人对于孔子的评价和颂扬。我们也想请王杰教授给大家讲述一下，历代究竟是怎样尊孔和祭孔的，我们今天祭孔的意义又是什么呢？历史上啊，最早的祭孔大约是从鲁哀公开始的。孔子逝世的第二年，鲁哀公在孔子家的三间茅草屋，把他生前坐过的车、读过的书、弹过的琴啊，陈列在那里，布置成供大家凭吊的场所，连司马迁去瞻仰过。汉高祖刘邦开了帝王祭孔的先河，并用最高的规格太牢祭祀孔子。从汉高祖刘邦到清高宗乾隆皇帝，1700年间，有12位帝王啊，先后19次来到孔庙祭祀孔子。仅乾隆皇帝就来了8次。近代以来，儒家思想遭到了前所未有的质疑、批判和否定，但孔子依然微笑着与我们面对。唐诗、宋词、元曲、红楼、水浒、三国。孔子、孟子、荀子、老子、庄子、李白、杜甫、苏东坡、李清照，仍然是让我们每一个中国人魂牵梦绕、挥之不去的精神大餐。
传统文化以各种方式在社会、在民间顽强地凸显着自身的生命力。今天，在政府、民间、媒体和学界的共同推动和努力之下，孔子、儒学、传统文化又如涓涓细流汇成了江河湖海，重新回到了我们社会，回到了我们身边，回到了我们心中。2013年，习近平总书记到山东曲阜考察，并做了重要讲话。2014年，习近平总书记又出席纪念孔子诞辰2565周年国际学术研讨会，并做了重要讲话。2017年，中共中央办公厅、国务院办公厅专门印发了关于实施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传承发展工程的意见，这是新中国历史上第一次以中央文件的形式专题阐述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传承发展工程。传承优秀传统文化不能只贴在墙上，各级领导干部责无旁贷，义不容辞，必须带头践行落实。泱泱中华，礼仪之邦，如风千年，弦歌未央。我们的祭祀队伍已经经过著名的金生玉振坊，到达了圣石门。在圣石门前啊，有一个简单的开庙仪式。开庙仪式后，也就是正式开启了祭祀活动了。之前仅仅是祭祀活动的一个序幕。千年礼乐归东鲁，万古衣冠拜肃王。今天我们来到这里追思圣贤，祭拜先师，虔诚朝圣。请各位参礼嘉宾整理衣冠，庄然肃立，现在开庙。打开圣石门，我们进入到了孔庙的第二进院落，这里豁然洞开，偌大的一个院落，古树参天，芳草依依，我们仿佛回到了2500多年前的春秋时期。一切不依孔子，在这杏花飘飘的地方创立了儒家学派，奠定了中华文明巍巍大厦的基石。今天山东广播电视台连线全球祭孔联盟，将走进北京孔庙国子监、河北正定文庙、吉林长春文庙、甘肃武威文庙、浙江衢州孔庙、云南建水文庙和韩国的两所乡校，共襄祭孔盛典。从历史上看祭孔，国家级的祭孔有两个地方，一个是曲阜孔庙祭孔，在世界众多祭祀孔子的庙堂中，孔子故里曲阜孔庙规模最大，历史最久；再一个就是北京孔庙国子监，全国唯一的国立大学。这里是元、明、清三朝皇帝祭祀孔子的场所，代表最高层次，春秋都要举行试殿礼。经历了700年漫长历史的北京孔庙，红毯铺道，黄菊漫地，黄绸围栏，随着典仪官高唱起户，钟鼓齐鸣，祭祀队伍缓缓步入祭祀现场。这样庄严的仪式在继承与创新中延续着、开拓着。好，现在我们将连线河北正定文庙，走进正定文庙的祭孔现场。随着庄严的雅乐钟鼓，正定文庙试殿礼已经开始了。我们可以看到，由县官、分县官、通赞、引赞、执事和乐舞生组成的百余人参礼人员，他们身着我们传统的礼仪服饰，尊古至循古礼，正在进行我们所看到的这个殿博礼。那一会儿，他们将走入我们正定文庙的大成殿，进行我们的初献、亚献和中献的这样的仪式。
那同时在整个过程中啊，有我们的琴、埙、箫、钟鼓乐这样的乐器和鸣，那它们与我们的五乐结合起来，就形成了礼乐完美统一的这样的一个形式。那正定文庙的市殿里，同时也是想通过他们的方式，用礼乐来弘扬中华优秀的传统文化。教授，我们看到北京孔庙郭子健和河北正定文庙都要举办一个市殿礼，我们想请您给大家介绍一下市殿礼究竟是一种怎样的礼仪呢？各位观众，大家一定想知道啊，市殿礼和祭孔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啊？简单的说啊，市殿礼是孔庙祭礼中规格最高的一种啊。今天举行的祭孔大典采用的就是市殿礼。市和殿啊，都有陈设、呈现的意思。它是指在祭典中陈设音乐、舞蹈，并且呈现祭品，以表达我们对先人的崇敬之意。古代祭祀对象中啊，除了天地日月和血缘亲属外啊，还有一类就是文明先驱。那么他们是对我们人类文明做过重大贡献的人。祭祀的时候呢，人们往往用先农啊、先师啊、先医等来称谓他们。一开始啊，先师并不是特指的某一个人。那么后来呢，由于孔子在思想上的巨大贡献，被称为先师啊，万世师表，所以师殿礼啊便成为了祭孔典礼中的专属名词。师殿礼使用音乐、舞蹈等表现对孔子的尊敬，体现了中华民族尊师重道的优良传统啊，对于弘扬中国优秀传统文化、增强民族自信、振奋民族精神呀，具有不可替代的社会作用。孔子思想所代表的人生的哲理和智慧啊，在未来的世界文明发展中必将熠熠生辉，大放异彩。好，非常感谢王教授带来的精彩解读。祭祀是一种纪念的仪式，在我们中国呀，有句老话叫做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那我们走进孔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中国传统文化的机会。在孔庙内每走一步都能学到很多的知识，比如说吧，前面叫做万仞宫墙，进去是菱形门，再往里的牌坊呢是，再到后面是杏坛，最后是大成殿呢。司马迁《史记》对孔子的评价是：高山仰止，景行行止，虽不能至，然心向往之。一个大成殿便容下了源远流长的中国文化。大成出自于孟子，他说孔子是集大成者，他上承2000年优秀文化，下开2000年文化先河，形成了中国文化的基本格局。大成殿除了供奉着孔子外，还有4配12折。大成殿东西梁武里面，没能进入大成殿的72贤啊就在梁武当中。那孔子的著作都是靠历代的大儒来去讲解和传播的，因此孔庙这一路看完，你就会觉得哎，好像是看到了一部中国的儒学史。打开同文门，传来学生们《论语》经典名句的诵读声。遥想当年，孔子弟子3000，圣贤72人，在孔子故居，在巍峨的夔文阁，也会传来这样朗朗的读书声吧。有人说
我们中国人如果只读一本书，那这本书就应该是《论语》。2000多年过去了，我们经历了漫长的历史过程，但是经历了多少次的时代更迭之后，人口迁徙之后，孔子和他创立的儒家思想依然在照耀着我们，经久不息。同文门北边高高挺立的建筑就是举世闻名的奎文阁了。奎文阁始建于1504年，最初这里是作为孔府的藏书楼，专门为历代皇帝御赐书籍而建立。2000多年来，祭孔大典已经成为我们华夏民族尊崇与怀念至圣先师的隆重祭典。这样的祭典2000多年来从未间断，虽然圣贤的背影已经远去，但华夏的薪火依然在传续。穿过奎文阁就到大成门了，一会儿要在大成门。让我们把镜头交。彭文新进场的报。观众朋友，这次队伍经过奎文阁，来到大成门前。大成门是孔庙的第七道大门。大成是孟子对孔子的评价，他说：“孔子之位即大成。”大成门这三个字呢，是雍正皇帝的御笔，赞孔子是集先圣先贤之大成，达到了至高无上的境界。按照惯例呢，祭祀队伍会在大成门前举行一个起户仪式。乐声祭鼓三痛，预示着天地人和、风调雨顺；乐声撞钟，预示着春夏秋冬、政通人和。嘉宾将在鼓声中、钟声中缓步进入大成门，经过杏坛来到大成殿举行恭祭大典。在祭祀活动中，起户仪式也是祭孔大典的正式开始。
观众朋友，您现在收看的是山东广播电视台在山东曲阜现场直播的2020年公祭孔子大典。历朝历代祭祀都是国之大事，祭孔更是国家祭祀的重要组成部分，已经成为中华文化最具代表性的寄托和符号。由全球祭孔联盟举行的2020全球同祭孔活动正在各地的文庙进行。那现在呢，我们就连线外景记者，一起走进吉林长春文庙和甘肃武威文庙的祭孔现场。长春文庙的大门已经缓缓打开，嘉宾缓步进入大门，经过盼桥、灵星门、大成门，来到我身后的大成殿广场，面向至圣先师表达缅怀之情。那么今年长春文庙的祭祀仪式是根据大明会典等古籍记载，结合新时代要求所策划的试殿礼仪式。试殿礼是祭祀孔子的最高规格礼仪，用最高规格礼仪来祭祀孔子，也体现了礼仁等儒家思想文化，同时也具有强烈的艺术感染力和社会教化作用。除此之外啊，还体现了尊师重道、崇德尚礼的现实意义。甘肃武威文庙，古松翠柏，郁郁葱葱，在大成殿前，香雾氤氲，增添了几许的庄严与肃穆。居住在武威的孔子后裔，缓步走向大成殿，在司仪官的引导下进行祭拜。我们看到现在祭祀队伍呢已经在杏坛前站立，来到了大成殿前。大成殿是孔庙的正殿，也是祭孔大典的中心场所。2020公祭孔子大典马上开始。恭请山东省人民政府副省长凌文主持庚子年公祭孔子大典。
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女士们、先生们、朋友们，庚子年公祭孔子大典现在开始，进行第一项，向伟大的思想家、教育家、儒家学派创始人孔子敬献花篮，请山东省李干杰省长、省政协吴翠云副主席、山东大学樊黎明校长敬献花篮。乐奏天人合一，起。有观众可能刚刚打开电视机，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我们山东卫视为您现场直播的曲阜孔庙2020年祭孔大典。透过镜头，我们看到祭孔大典正在隆重进行当中。那现在正在进行的是参加祭孔大典的主祭嘉宾在八佾乐舞中向孔子敬献花篮，以表达我们后人对这位中华民族的万世师表、至圣先师深深的敬意和缅怀。全球祭孔活动也正在全国各大文庙进行，接下来让我们把目光转向南方两座有独特地位的文庙。浙江衢州孔庙是全国仅存的两个孔氏家庙之一，云南建水文庙的祭孔仪式融合了少数民族的文化元素，让我们走进浙江衢州孔庙和云南建水文庙的祭孔现场。纪念孔子诞辰2571周年现场祭祀仪式开始。祭礼第一，敬香仪式。孔子第76世嫡长孙孔令立，敬香。
今年衢州孔庙的祭祀典礼首次在网络平台进行云祭祀，同时在现场进行简短的祭祀仪式，整个过程庄重肃穆，充满了家国情怀，闪烁着中华优秀传统思想的光辉。厚德载物，再鞠躬孝亲尊师，三鞠躬天下大同。建水文庙是儒家文化在中国西南边疆落地生根的典型代表和燕南教育的发源地。建水文庙的兴建对中原文化和少数民族的融合奠定了坚实基础，也对儒家文化的传承和弘扬起到了积极的影响作用。那刚才呢，我们通过几个外景连线，对今年全国各地孔庙的祭孔活动有了一个了解。对于孔子的纪念活动，千百年来从来没有中断过，而且慢慢地形成了一些仪规。那么这些仪规用的到底是规范还是不规范？我们该如何看待祭孔仪式呢？孔子的后人是怎么说的？我认为啊，这是民间，不光是孔子后裔，这是民间呢对这个传统文化的这个向往，对吧？他一直就是因为人，你不管说话呀，对人接物，你所有的地方都会看出来你是受儒家思想的影响的。不仅仅是中华儿女在敬祀孔子，日本、韩国，那还有越来越多的国家和地区的人们同时也在祭祀孔子。由全球祭孔联盟举行的2020全球同祭孔活动在美国、日本、韩国等世界各地进行。您现在看到的是韩国唐津乡校和丰基乡校举办的庚子年上丁日秋季试殿活动，当地儒林60多人参加了试殿仪式。这两所乡校潜心研究古籍，是礼仪制度保存最完整和详细的典范乡校。大成殿内供奉的是孔子在内的五圣、宋朝六贤和韩国的18先贤。简短而虔诚的试殿礼，庄严而肃穆，代表着韩国独有的文化特色，表达着对中国至圣先师孔子的敬意。在韩国，每年的9月28号前后，各地都会举行祭孔仪式，共同祭奠先师孔子。
月之无知，请山东省援鄂医疗队代表济宁市第一人民医院贾建军副主任医师、济宁医学院附属医院蒋胜华副主任医师、国际欧亚科学院邓志华院士、复旦大学孔彪教授，代表社会各界敬献花篮，乐奏天下大同，七月七
悬秋祭孔，礼化天下。您现在收看的是山东广播电视台电视卫星频道为您现场直播的2020年公祭孔子大典。现在社会各界代表正在八一五的乐舞声中向孔子敬献花篮，我们也通过外景连线看到了各地孔庙祭孔的盛况。孔子的思想和儒家文化体现的是一种普世价值，在9月28日这天，世界各地的炎黄子孙都在用自己的方式祭奠孔子，以表达我们后人对于这位中华民族的万世师表、至圣先师的深深的敬意和缅怀。我们相信今天无论在曲阜孔庙参加祭孔大典的朋友，还是在全国甚至是世界各地文庙祭祀的炎黄子孙和华夏儿女，还是通过我们的直播来观看祭孔大典的人来说，我们的心灵都在经受一番洗礼。孔子的思想不仅深深地影响中国，他也是炎黄子孙共同的精神家园。那此刻您将看到的是本次公祭活动的重要内容，公读祭文。9月28日，岁在庚子，时为仲秋，子至圣先师孔子2571年诞辰。华夏儿女，四海高朋，数聚于曲阜孔庙大成殿前，秉至诚之诚，怀敬仰之情，谨备清酒食果，雅乐一舞，敬奠夫子及诸先贤大儒之灵。其词曰：大哉夫子，万世之师，天命莫夺，欲正今生，庸庸默默，昭德披明，诗书既定，礼乐遂成，令文令万，生民物轨，先觉先知，桃李之盛，卓笔惊雷，奇香始生，钟鼓鹤鸣，天人视听，昔我古初，三乱红多，鸿蒙未辟，大道不行，尧舜汤武，绝功兴替，周室倾颓，伟大相争，为怀歹民，黎民如废，皆我夫子，周儒以生，少能是彼，壮也自宏，立人以礼，允乎大成，复礼新乐，博闻克难，周游饥饿，化语信谈，诲人不倦，72贤，有教无类，弟子3000，诗文在兹，道济乾坤，36经，郁郁乎文，十天深得，高山锦行，己利利人，众心统筹，伟哉夫子，宜则万世，
孟轲转许，寻亲祭祖，汉兴唐城，以启宋明，德人济济，以参以荣，伟在中华，薪火先帝，外邦扰攘，我自成品，时虽欲易，众志成城，是我自胜，永安永宁，泰山炎炎，应佑我邦，不为山高，仁义披险，诸事幻幻，留则我将，岂为何广，圣人得焉，文圣失衡，华夏学宗，上继前圣，下启太平，仁爱无涯，德充苍穹，四圣孔子，天下大同，点四有常，雅乐生扬，育我交祥，保我家邦，福为上祥。进行第三项，请全场嘉宾向先师孔子行鞠躬礼。请全体来宾整理衣冠，庄严肃立，面谒至圣先师，行三鞠躬礼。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现在我宣布庚子年祭孔大典礼成。今天我们参加了隆重的祭孔大典，王杰教授从各地祭孔的礼仪解读了诗殿里的文化内涵，以礼化天下为主题讲述了儒家文化的精髓。那最后也想请王教授谈一谈参加今年祭孔大典的一些内心的感受。盛大的祭孔大典让人深深感受到了最祭孔的传统文化魅力，体会到了孔子遗留下来的丰富思想文化遗产乃至世界所产生的巨大影响。我们对以孔子为代表的儒家思想啊，应怀有温情和敬意，尊重和认同，让中国优秀传统文化的种子在我们每一个中国人心中扎根发芽开花，并结出丰硕的累累果实。好，观众朋友，2020年公祭孔子大典通过电视直播和网络直播连线全国各地的祭孔盛典，使我们进一步了解孔子，了解儒家思想，了解中华文化。孔子的思想不仅深深地影响了中国，也是所有华人的精神家园，属于全人类。合作共赢，和平发展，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是我们不懈的追求和历史的必然。2020年公祭孔子大典到此结束，观众朋友们，再见。穿越了所有的年代，我们。
追随你的足迹，人世间